第一步，先断开电源，拆开这个面板，然后用扳手拆掉这几个位置。这里用扳手拿掉就行了。如果现场有380伏的电源，就把这个螺丝松掉，拆掉。拿掉。如果现场有380伏的电源，就把我们这电源拿掉，直接在这3项接通380伏电源，就可以开始测了。如果现场没有380伏电源，这里就不需要拆掉，直接415伏电源接到这上面就行了。